中国我属柴曲方中，每个季节都有一颗钟，预示着春夏秋冬的来临。布谷鸟的叫声由于春天的钟声把大地从冬眠中唤醒，该是耕种的时候了。夏日与秋天的钟声发出和煦哗哗秋风嗖嗖之声，冬天的钟声是天照不休的乌鸦，还是圣诞清脆的铃声，让我们休息情和风恋。钟声响起也是某种提醒警示，在历史的天空与行程中，然而总有人掩耳盗铃，折下那颗大钟，让本可避免的灾难发生。